应该是吧，说非得让我回去给他屋里拉龙，但是我都不认识他们，我只能躲起来了。哥，有哥有肉，就在箱子那块有。哎，快走！有没有我不知道啊，应该有吧。刚才他有人把肉叼走吗？哥，那就算没肉，还有几个箱子，你看看有没有？我不确定他们走的时候带走没。不是哥，你过去看看，那儿好像有箱子，还有块肉。你过去看看，咱俩一块看看去。有吗？他已经吃上了。哎，我天哪，这就是逃犯，到现在没吃饱。哥，我能跟你一起吃吗？哥，完了3天了，没吃过一顿饱饭，又爆死了5只了。哎，谢哥。哥，我就不跟你客气了啊，哥，太饿了。哥，你这是啥龙呀？这么大一只，这还是我第一次见呢。第一面的时候都快给我吓哕了。你要是长大了的话，我给你杀了吃了。有道理，哥，我这塞你牙缝都不够塞的，塞你牙缝都差点意思。73，快了，有。哥，还有啥我能帮你的吗？吃空气呢，吃不饱。我一个当讨口子的小龙，我还得去记着给他送饭。我脸上写了傻福2个字吗？我不锤死他就算好了，我还给他送饭。这个人他有点搞笑，我说实话。我给他送饭呢。朋友们都说灰太狼的眼泪是世界上最苦的眼泪，那我的命一定是世界上最苦的命吧。我去了，他还正好就在这吃果子，给我记住他啊。我现在我还偏偏不想走了，我要等那只霸王龙过来打死他。哎呦，好漂亮，你就是这么狠狠的抽他，揍他。我转角，咣一下给我来一口。快走！我听见猪叫了。我往这走，省得他一个不注意打到我。我再往这儿走，一看那龙就讨嫌，神经来的，一看就讨嫌。妈呀，倒霉催的。终于
经过了12分钟的发育，经过了15吧，经过了15分钟的发育，主播要进化小豹了。小豹之后，我就不是从前的我了。我要将你们感受一下，让你们感受一下什么叫做压力啊！让你们感受一下什么叫做压力。等会儿啊，就差2口，好，喝完直接进化，嘚儿！现在还有人谁是我的对手？我的音乐呢？小豹血量最高能达到2000，移动速度最高1000，这就是高手吗？蹲着吃，一会儿来人了及时撤。先等会儿啊。好，一会儿可以直接撤啊。走。不对呀，不是说好了不偷吗？我咋又偷上了？哥，这是你肉呀！哎呦，真不好意思哥，我以为这肉没人要呢，我这饿得不行了，饿了快1个月了，我寻思我悄摸吃点那个，没打扰到你吧？哥，你能再分我吃点不？哥，我还是个小豹，我吃不了多少，我是小鸟胃哥。哎，谢哥了，谢哥。哥，主要是你人好，不然我再有礼貌也没用。哥，你是我在岛上遇到的第一个对我这么好的恐龙。哥，我觉得我今天挺幸运的，我的幸运男神应该光顾我了，才能让我遇到一个你这么好的恐龙。以后我会把这一天牢牢记在心里边，当成咱俩相遇的纪念日。哎，好，谢谢星哥。星哥，等我长大了，我一定报答你，星哥。到那时候，如果你没有娃，我可以给你养老，星哥。有动静，来贼了，来贼了！但是我不管啊，我的任务就是吃饭，我又打不过他，我也想守啊，心有余而力不足，总不能拿我命放进去给养吧？哎呦我天哪，这个死光头！有想法没？这光头500滴血，算了，他又要捶我。你看，你看，你见不见？我去了，这光头不好打呀，这光头不好打呀。嘿。你有生法是不？等会儿停战，不打了，没有必要了。我发现，咱都不是同种龙，有啥打的必要呢？对不对？你知道哪有果子不？我可以带你去吃果子，就在1号水坑。哎，我去，不知好歹的小破龙，等姐吃起来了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！